峰亲眼的巨型墓葬，传说一位帝王埋葬于此。跨越几个朝代的陪葬品，尽显女尊南卑地位的豪华墓志，离奇诡异的发掘现场，揭开了墓主人的神秘面纱和他背后的惊天阴谋。2016年的夏天，北京城的雨下得有些频繁。作为古代四朝国都的北京，留下了不少历史的痕迹。大雨过后，是北京市房山区文物保护所的工作人员最忙碌的时候。他们要一一检查各文物点的保护情况。这次的目的地是房山长沟大墓。这座面积500平方米的大墓，曾带给每一位考古工作者巨大的震撼。它不仅填补了北京考古史上的一个缺环，也验证了一段鲜为人知的历史故事。开端要从一个古老的传说讲起。长沟大墓位于房山区长沟镇坟庄村。相传坟庄村因看坟人多而得名。长沟镇这座拥有2300多年历史的经济古镇，埋藏着昔日的富庶繁荣，曾出土过多件精美文物。根据当地人的说法，在坟庄村的一个山坡下，埋藏着一座神秘的帝王陵墓。咱们坟庄啊，有一个大墓，这老百姓啊，坟啊，都管的叫达墓坟。那阵传说呢，里边的棺木啊，是用铁梁吊起来的。那个墓地下坎有通气孔，也建造一个砖砌的孔道，说里边还有万年灯，这个也就都是传说下来的。2011年8月，为了保护地下文物，考古队开始对坟庄村进行勘探。每个人都期望着见到传说中的帝王陵墓。通州次区考古队正在进行地下勘探。刘乃涛，北京市文物研究所科技考古室主任，同时他也是房山长沟大墓的发掘领队。你看这种土呢，就是咱在这个考古勘探的过程中常见的一种土质的类型。我们把这种土质类型呢称为生土，它是一种原生的土壤，天然形成的。在这种土层以下呢，一般都不会有这个墓葬。那么相反呢，你像这个白灰就在这个土质里头，那很明显人类在这活动过，有扰动的痕迹，我们就把它称为熟土啊。在这种土质当中呢，一般会有墓葬或者是遗址的存在。精密的弧度使得洛阳铲可以轻松带上地下几米甚至十几米的土层。根据生土和熟土的不同分布，考古专家可以判断出地下是否有墓葬。洛阳铲这个大多在盗墓小说中出现的工具，成为了长沟大墓考古中的大功臣。2011年勘探的时候呢，通过探铲咱不就带上土样来了吗？它土样里头有些碎的一些砖块，第二呢它还有一些白灰，很明显是有这个人为扰动的这么一个痕迹，所以说这个地区呢应该是有一个墓葬。考古队立即对长沟镇坟庄村的这座山坡展开拉网式勘探，眼前的发现
让整个考古队都为之震惊。经过我们进一步的勘探呢，发现这个墓葬长有35米左右，宽呢是16米左右，占地面积基本在500平米。说这个墓葬规模还是比较大的，心情还是比较激动的，因为在北京地区啊，这个这么大规模的墓葬很少发现，应该是一个等级比较高的墓葬。很快，这种预测得到验证，在大墓旁的一条土沟里，考古人员发现了一座残破的石像牲。那么石像牲呢，就是这个陵墓前安放的一些石人、石兽等等这一类的统称，就叫石像牲。根据这个中国的礼制啊，像一般是个帝王一级的，还有这个王侯一级的，才有资格在这个陵墓前安放一些石像牲。石像牲的出现，意味着大墓主人很可能是位帝王级别的人物。如果这真的是一座帝王陵墓，将会出土庞大的地宫和奢华的陪葬品。长沟大墓引发了考古人员无尽的猜想，这里埋葬的到底是谁？是否就是传说中的帝王陵墓？2012年10月，经国家文物局批准，考古队正式开始长沟大墓的挖掘。大墓从上至下一层层进行清理，但眼前的情形并不乐观。整个墓都是倒的，可以说是千疮百孔，经过一个历朝历代严重的扰乱吧，所以说这个感觉这个墓葬应该残存的信息应该是比较少的。长沟大墓遭到盗墓贼多次破坏，损毁严重，很可能已经是一座空墓。考古人员们都非常担心，是否还能找到陪葬品来证明墓主人的身份。在发掘过程中，考古人员对墓主人的身份进行了推测，这需要了解北京城的历史。北京古代曾是四个朝代的国都。公元1153年，金代皇帝完颜亮将国都从哈尔滨的上京会宁府移至北京，称金中都，揭开了北京作为国都的序幕。之后，元明清三代北京均为国都。如果长沟大墓真的是一座帝王陵墓，那么他埋葬的究竟是这四个朝代中的哪位皇帝？按照当地人的说法，这座大墓被称为达墓坟。达字是我国古代对北方少数民族的俗称。金元明清四个朝代中，在北京称帝的少数民族有金代的女真族、元代的蒙古族和清代的满族。其中，清朝皇帝全部安葬在河北遵化的清东陵和易县的清西陵。元代则因为游牧民族的习惯，不起坟冢，没有地上建筑。如此看来，唯有金代皇陵与大墓的规制较为符合。金代皇陵遗址位于北京市房山区云峰山下，这里安葬了金代18位皇帝中的17位，唯独少了一个人，金代第4位皇帝完颜亮。完颜亮在历史上是一位颇有争议的帝王，史书上对他的评价是多猜忌、残忍任术。完颜亮将国都和皇陵同时迁到北京，他死后却被金代第5位皇帝金世宗完颜雍贬为庶人，尸骨也从金代皇陵中被迁出，改葬别处。对于完颜亮迁葬的地点，金史中记录了寥寥一笔，改葬于山陵西南40里，但就是这句简短的记载，
给了考古队一个判断方向。就是王一亮被废为这个庶人以后啊，被改葬于金陵西南40里的地方。那么从地图上来看，刚好在坟庄这个位置，啊，所以说当时判断也有可能是这个王一亮的墓。当地传说和史料记载将墓主人指向了金代废帝完颜亮，这真的是完颜亮的墓葬吗？考古人员必须找到更多的线索来证明。2012年12月，长沟大墓已经清理到一半的深度，它的整体结构终于清晰地展现在人们眼前。墓葬呈长方形，51厅格局，大墓坐北朝南，中轴线上从南至北分别是墓道、前庭、甬道、主室、后室，沿中轴线东西两侧则分别设置了侧室、壁龛和耳室。令人失望的是，随着墓室一点点被清理出来，却没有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盗墓贼偷了大部分陪葬品，只留下些小器物，七零八碎，散落一地。墓中是否还能留下些历史信息？就在考古人员失去信心时，一块砖的出现又燃起了希望。那在清理的时候，这个墓葬填土里就发现了一些砖块，砖块的一面呢装饰的就是绳纹，也就是说我们通常说的绳纹砖。墓主人入葬后用于封锁墓门的砖叫做封纹砖，封纹砖的大小和纹饰对于判定古墓年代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咱发现这个绳纹砖呢，一看就是一些唐代的风格，基本上是唐墓里常用的一些砖。绳纹是源于唐朝的一种工艺，不是为了美观，而是为了增强砖石表面的摩擦力，使建筑更加稳固。绳纹砖的发现不但没有印证墓主人是完颜亮的猜想，反而将大墓的朝代指向了唐代。就在迷雾重重之时，考古人员们又有了新收获，大量牡丹纹饰的出现再次将大墓的朝代指向了唐代。看门槛部分，特别这些牡丹画的都比较饱满，包括它的线条啊，刻画的都非常细腻。那像这种牡丹的图案呢，在这个唐代社会中是大量使用的啊，特别是一些这个缠枝的牡丹，也相当于相互缠绕到一起吧，表示这个人的生命生不息的这么一个意思。在中国历史上，唐朝是牡丹花最盛行的时代，在唐代的墓葬中，牡丹纹饰的出现也最为频繁。为何一个金代皇帝的大墓中会具有唐代的特征？一系列的谜团不断出现，考古队员们也迫不及待地想找到答案。2013年3月，在大墓的主室内，考古人员终于迎来了一个重大收获：一张长约5米、宽约3米的汉白玉棺床被清理出来。发现了这个棺床是一个须弥座造型的一个棺床，总共分为6层，整个通体都是拿汉白玉石块砌筑而成的。像第一层呢，它一般都是些浮雕的一些这个像这个金刚的一些面部的形象。再往下呢，整个棺床的这个束腰的这个部分呢，它呢也是浮雕的一些瑞兽的一些图案，也是祈求人的生活的美好的一种心愿，一种心情。能够在这个墓葬中采用这种石质棺床，本身它这个等级就比较高。棺床是古代用来放置墓主人棺椁的台基，棺椁里装有棺材。由于大墓被盗多次，棺床上已不见棺椁、棺材，甚至尸骨的踪影。考古人员只在棺床的两侧发现了男性的头骨碎片和属于女性的指骨。这些骸骨是否和墓主人有关？
还需要做进一步的检测。这座官床的豪华程度超越了明清帝王。明朝十三陵定陵地宫中放置的万历皇帝官床不过区区两层，从形制上讲，这无疑是一座帝王级别的官床。惊喜之余，考古人员却产生了疑惑，这座官床虽然规格高，制作精美，但是却看不出任何时代特征，无法判断这是清代还是其他朝代的器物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考古人员在官床上还发现了一个诡异的现象。仔细观察，这座官床上面几层的浮雕纹饰精致细腻，而底部的两层只用墨线勾画出了牡丹和祥云图案。为何豪华的石棺床会有如此潦草之处呢？一般情况下，他们画完墨线以后都要进行进一步的雕刻的。初步的推断应该是可能是下葬比较仓促，还没有来得及完工，就匆匆就是画了墨线以后没做后一步的深加工。这种推断让人不禁联想，在墓主人下葬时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才会如此仓促？如果墓主人真是完颜亮，那是否和他被迁葬有关系？此时还需要找到更明显的信息，才能确定答案。接下来，考古人员开始对后室进行清理。这时，一枚小小铜钱的出土令考古队员激动不已，这是墓中第一次出土带有文字的陪葬品，是大定通宝。那么大定通宝呢，是这个金世宗完颜雍时期啊铸造的一种货币，在后世一共出土了六枚大定通宝。中国自古就有用流通钱币陪葬的习俗，据史料记载，公元1178年，完颜雍发行大定通宝。公元1180年，完颜雍将完颜亮迁葬于陵西南40里的地方。这时，大定通宝刚好已经使用了3年，很可能是迁葬时人们将大定通宝作为陪葬品放在墓中。大定通宝的出现将墓主人的身份又指回了清代皇帝完颜亮，但他为何会葬在一座具有唐代特征的大墓中？在清理完墓室之后，考古队员开始对大墓甬道进行深入发掘，这也是解开谜团的最后希望。发掘清理的时候呢，最先露出来了是墓质的一个角，那么随着这个进一步的清理呢，整个墓质的轮廓啊，它就逐渐的就显现出来了。整个这个墓质的四叉呢，都浮雕了一些这个纹理，纹理呢抱着一个12生肖。四角呢有一些牡丹的一些这个图案，那么整个墓志盖呢都是一些高浮雕的，是有彩绘的。墓志盖的歪字部分呢，它是天津的，应该是非常精美的一块墓志。墓志分上下两层，上层称为盖，下层称为底，记录了墓主人的生平和功业，以及当时人们对他的评价。盖上刻有官衔和姓氏，底上刻有生平介绍、墓志铭。长沟大墓出土的这盒墓志的边长达到1.63米，如此高规格、装饰华丽的墓志，在全国同类型的墓葬中实属罕见。墓志的精美程度让考古队员们兴奋不已，更重要的是，墓志盖上的信息
给出了最终答案。墓志盖上写的信息呢是这样的，就是唐故济国太夫人，赠燕国太夫人，清河张夫人，傅志明。那么通过这些信息呢，我们可以得到这个墓葬的时代，那么它是唐代。第二呢，那么这个墓主人是谁？是张氏，也就是说是一个姓的墓葬。还有一个最重要一个信息，第三个信息，它记录的是傅志明。那么这个傅字就表示它是一个合葬，合葬墓，说这个墓葬里边应该还有一位男性的墓主人。墓志的出现使大墓的朝代锁定在唐代，完全推翻了之前对金代皇帝完颜亮的所有猜测。带着期望，考古队员开始向甬道中最后一段进行发掘。当考古人员小心地刮开土层后，令人沸腾的一幕出现了，土层下果然躺着又一盒墓志。那么在这个夫人墓志，我们继续往北侧清理的时候，那么刚又发现了一盒墓志，跟这个前面这个夫人的墓志比起来呢，显得素雅了一些。那么在这个墓志盖的顶部啊，刻着是唐故幽州卢龙节度观察等使刘公墓志之名，那么说明这个墓主人是一位刘姓的节度使，跟这个夫人的墓志比起来，那稍微就逊色了许多，这也是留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困惑。相较夫人墓志，墓主人墓志的规格明显低了很多，装饰中完全没有浮雕、镶金、彩绘的手法，只是简单的在石头上刻出人物的线条。在男尊女卑的封建社会，为何男性墓主人的墓志反倒不如其夫人的豪华？那么我们推测，是不是夫人的这个地位比较高，会不会是一位公主或贵族一类的人物呢？2013年6月22日，北京市文物研究所决定用龙门吊开启两盒1吨多重的墓志。随着龙门吊慢慢启动，墓主人身份的谜底终于揭晓。墓志铭上的一行字确定了这座千年古墓的身份信息：公姓刘氏，讳稷，字稷。这是一座唐代幽州卢龙节度使刘稷与他夫人的合葬墓。这座大墓也成为迄今为止北京出土的面积最大、规格最高的一座唐墓。对研究北京地区晚唐时期的历史，是提供了非常有价值的一个实物资料。刘稷夫妇两盒墓志，特别是夫人的墓志，在目前全国已发掘的这个唐代墓当中啊，这个墓志仅此一例，啊，所以说它的价值比较高。长沟大墓墓主人身份虽然水落石出，但给考古人员留下了更多的谜题。唐代大墓中因何会出现金代的钱币？幽州卢龙节度使究竟级别多高？何以会拥有帝王级别的官床？墓主人的墓志为何却不如其夫人的豪华？1000多年前，这座大墓中究竟发生了什么？